做梦梦到自己开单了，客户催着自己装柜。哦，原来不是梦，必须拍点广告素材。老实人继续豁出去，开始装箱。第一台，第二台，胜利就在眼前。装完收工，拜拜了您嘞，一路顺风。唐导继续做下一个梦，嘿嘿，原来做销售这么简单。Folks, this is Simon, your best Chinese partner.